们真的已不再年轻。这一天，时光好像悄悄拉上了一代人青春的大幕。人生里有这样一首诗，当我们拥有它时还无法读懂，当我们读懂它时它却已悄然远走。这首诗就是青春。对，他们会明白莫泊桑的一句话，生活可能不像你想象的那么好，但是也不会像你想象的那么糟。人的脆弱和坚强都超乎了自己的想象，有时候可能脆弱的一句话就泪流满面，有时候你发现自己咬着牙已经走过了很长的路。人生当中总是有你能力所不及的范围，但是如果在你能力所及的范畴内你尽到了自己全部的努力，那你还有什么可以遗憾呢？怀念啊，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美丽不舍的。